我是潘蒲谦，为 LibriVox 答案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卷一第二十三，春泛若耶溪，作者其母潜。忧意无断绝，此去随所偶。晚风吹行舟，花露入溪口。昼夜转西角，隔山望南斗。潭烟飞溶溶，林月低向后。生事且离慢，愿为持竿手。啊，读完啦，LibriVox 嘅录音都系公众所有嘅。